靠边停车。你这么喜欢电影，那你知不知道电影依赖的基本原理是视觉残留？人眼接受的光信号会在视网膜上停留一段时间。 在消失，这个时间非常短，转瞬即逝。可是，我大概是有无限延长这个时间的天赋吧。这三年来，我就好像什么都没有看到，只有你的一切都还在我眼前。 跟上前面那辆车。 一光年的梦，像伤感数不清。地球很安静，像星星的眼睛。我想要看清你脸上每个表情。